奶、榛果奶、奶，你还真以为喝燕麦奶就是喝到奶了吗 ？Hello， 欢迎收看一分钟给你营养师的大脑，我是营养师高敏敏。燕麦奶不是牛奶哦，它是淀粉类。什么？有边读边没边读中间啊？今天教大家怎么样来分辨燕麦奶是什么做的？燕麦，燕麦是什么？淀粉类食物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全谷根茎类，因为是植物性的，营养价值，你看它的脂肪含量也比较低，相较高血脂的人来说也会比较健康。再来，鲜奶是什么做的呢？对，就是牛的奶奶啦。那它其实1cc 就有将近1毫克的钙质，卫福部就规定我们每天都最少要喝1.5到2杯的乳制品哦。但是有90%的人竟然每天都没有喝，小心骨头出现像蜂窝式疏松啊。豆奶就是豆浆啦，有边读边豆是什么东西？黄豆做的，就像豆腐一样，它是蛋白质，也就是我们的豆鱼肉蛋类。这样子的蛋白质呢，喝一杯豆浆，喝一杯豆奶，就等于吃了一块豆腐的量哦。现在很夯的各种榛果奶啊、开心果奶啊，简单来说，有边读边坚果，它就是油脂类的食物啦。所以大家在喝这些饮品的时候，真的要注意一下。米奶是什么做的？米做的，所以它是淀粉类，没错，就是这样子来分类。但是如果你的米奶里面还加了花生口味，那就油脂含量就更丰富啦。所以大家不要再以为有喝燕麦奶字的东西，就是有喝到奶了。注意，赶快不要塞呼啊！